迎回到小杂事，我是荣慧。今天我们要来吃的这家是榴莲面，今天在网上被推播到的，它是台中少数几家有卖皮蛋的面。看到新奇的食物不来试一试，就是我。这皮蛋单纯只拍价，看起来真的恶心。我点这碗是塔虾皮蛋腊肉酱面，它的面是蛮 Q 弹，面体是偏软一点，酱蛮好的包裹在每个面条上面，而且每口都可以吃得到那个皮蛋跟那个腊肉酱的味道。如果你喜欢吃皮蛋，在看到这影片的瞬间就冲出来，不管你在上班还是在上课，就过来吃。因为我不喜欢皮蛋，就算了，皮蛋会很脏。这一家店啊，它除了卖腊肉酱面之外，它还有卖很多其他料理。就是如果你不敢吃皮蛋的话，你还是可以来这边试试看它的那个腊肉酱，辣度是蛮适中的啦，小辣就可以吃，但是它很香。分线指数4.8颗星，因为我觉得面对我来说还是太软了一点。我喜欢再更 Q 一点的面。然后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下次见，拜拜。